世界万行台拢伫咱台湾新疆界，观众朋友大家晚安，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吴平锦。这两天你咧讲的是股市还是房市呢？中央银行第七波伫拍房，讲要让房市扩张。古早人咧讲，安得攻下千万间，大庇天下寒士俱欢颜。咱敢有实现的一天？今天是四位专家到底来讨论。来，首先小概很多位来宾，头一位 ，Ours 多次改革组织秘书长彭永凯。主持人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第二位，房企研究员詹敬德。主持人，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。那么第三位先是原地大学 EMBA 教授高仁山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平安，大家安安。那么第四位呢，在线顶的是咱宏国德林科技大学不动产经营系兼任副教授林王金。同仁啊，啊，甲各位来宾，那么观众朋友大家好。是，咱今日到底呢，先来关心到底中央银行做了什么代志？一个在提出了信用管制，要来拍差房。那么有风声讲，要第二号的贷款，而且利率呢已经超过3%了。甚至还有的银行呢贷无款。另外，有统计指出，今年的后半年的七度，有57,000户的新厝要完工交出。有专家认为，未来集中的小建筑会较受欢迎，买厝的投资的人会较少。受到申请按政策的影响，正在银行房贷量拢在咧增加，不少银行只好以量压价，或者是提算客户。目前市面上只要是买第二户的贷款，有风声讲利率全面扣款到3%起跳。至少可能第一户的人有机会，房价不会莫名其妙的飙涨。你随便过一下子，房子涨得就超过那个利率，还是有赚头，有赚头人家就会去买。根据了解，只要要无自家用主体，头一届要买厝的人，房贷利率是2.35%起跳。相关贷款会当贷到80%，不过若是买第二户贷款，利率至少是3%起跳，拍数相关敢若会当贷到50%。想要贷款，要排伫个头一届买厝的人的后壁。有风声讲，房贷市占率排前两名的台湾银行甲土地银行，第二户房贷利率拢超过3%。土地银行表示，目前房贷量能还阁会当维持伫一定的水准，会配合主管机关的政策。贷款利率会照市场的行情来调整。根据房屋交易业者统计，今年下半年七度新的案，完工交厝的有57,000户。伫前十大行政区内底，桃园甲台中拢各占4%。1500万以内的这些小宅，它的热度相对来说还是蛮稳健的。但是中大坪数的物件特别是这个换屋型中坪数的这一个产品，可能会这个市场冷却的情况会特别的明显。有专家指出，受到要搬消体影响，按算未来房市预计空间会较大，不过计数未快速修正。如果大间甲中间的厝可能暂时未搁起，或者是以市目前的计数，记者综合报道。其实呢，关于这房市吼，每一个人都有自己的生活经验。你住倒位，你听到什么人咧讲，你有去行菜市啊，还是讲你甲房中吼有咧来往，你每一个人看到拢无同款。那么，到底中央银行这个拍房是咧拍房，还是咧拍差房，还是无？伊其实是对着信用咧管制，拄拄啊好拍房而已。所以这项代志，大家免着惊，敢是如此而已吗？这是头一个，咱要来先来解答的问题吼。首先，我要请哦，线顶啊，林老师，请老先讲吼，先来给咱看一下，到底这个是拍着真正的拍着差房，还是讲啊房价在刷有哦？因为市面上真侪人咧讲啊，即卖害了了啊，房中吼差不多有差不多2万人会失业啦，哦。啊，这个朝这一冬半冬以来，这房市吼，会阁大家吼原地踏步啦，啊，拢害了了。感谢呢，林老师。是我首先我大家报告哈。那么中央银行基本是第七遍的这个信用管制，专题性的信用管制。
那么选择性的信用管制，这边管制的程度比较早六边拢较严重，拢较重。啊，啥物较重？咱来看哦，中央银行伫十九迄天伊的记者会内底咧讲，就是讲，咱2009年十月迄个时阵，信用资源偏向不动产的这个比例吼，有上悬来到37.5%。啊，这边呢，这边已经嘛来到37.7%啦吼，接近这个历史的新高。啊，接近历史新高，中央银行的总裁伊讲，这边的情形比过去2009年搁较严重。伊已经感觉到讲，咱台湾的这个不动产的这个情形已经有类似日本吼，1990年，甲这个2008年迄个时阵，伊的美国的次级房贷，啊，甲日本的这个泡沫化，这两种的情形已经类似啊，所以伊感觉这个情形非常的严峻。迄当作记者会有伫讲安尼，所以非常严峻，咱就是讲袂当互伊硬着陆。一般来讲，大家即马到即马为止，大家拢感觉讲房地产敢若会起袂落。其实，伫个经济学者也讲，也是讲咱的中央银行讲，这是无可能的代志。该落的时阵非常之严肃，啊，所以即边即个拍炒房即个措施来到第七波的时阵，伊已经把这个部分看得真准，已经毋是部分的地区，伊所以这边扩及全部的所在拢受到管制，就是拄啊讲的这背景，咱来去了解。哦，啊这边的管制内底拄啊，黄仁武伫讲，把这个第二号的部分吼，嘛开始无宽限期啦，啊甲开始第二号贷款，较早60%改到50%，啊开始甲这个第三号。原则40%改做30%，顶顶这个部分哦，其实我感觉这管制应该是对的。啊，而且咱过去伫咧节目顶，咱嘛是咧讲，真大部分的这个信用贷款偏向不动产的，是建商的依恶甲这个土建融这个部分。颠倒，伊即马甲依恶这个部分，伊的限制吼是维持不变。啊，但是对这个土建融这管制这个部分嘛是拢无改变的，所以伊对这个建商这个部分，其实伊也是有一点轻轻放下，轻轻拿起，轻轻放下的感觉，无讲足严重啦。阿林老师，我必须要给你拍断，我给你追问一个问题。所以你认为这土建融这个部分，中央银行或者是财政部所主管这个国家银行，应该要来出手吗？是啊，应该。但是伊这边的记者回到伊的这个资料内底是无讲到这点。不过，伊有甲34间的银行，拢分别去甲伊食咖啡，拢叫伊爱提出一个改善的方案。那么，这个改善的方案，我相信啊，吼，这个改善的方案内底应该有针对这个土建融资啊，甲这个余屋的贷款这个部分有较有严格、较严格的去来管控，这个我看是难免应该有啦。那是叫吼，不管是对这个选票面，哎，政治面吼，哎，不管你对资本家也好，一般的这個中产阶级也好吼，一个政策无一定讲，无一定完全所有的人你拢通好，你拢可以满意，吼。不过，因为这个房屋这个代志吼，其实事关重大啦，吼，无可能一支箭住落去吼，规身躯大家拢安尼，大家拢真欢喜啦。啊，我要先请教林老师吼，那这支箭吼，还佫欠什么营养箭，爱佮住落去？这个部分就是我较早经常讲，就是讲咱的偏向不动产的范围内底，土建融啊，这个余屋贷款这个部分，如果那是后续啊，国家银行有严密去管控这个部分，相对这个
土地融资来讲哦，啊，都这个整个这个、这个偏向不动产这个部分，其实会相对减少。颠倒咱即马真侪个真侪外口伫批评讲第二恶，啊，爱个有继承，有继承迄个部分，甲第二恶迄个部分完全无还限制讲无宽容期啊等等吼，这个这嘛是无一定讲真合理啦。啊，不过咱。咱爱去体谅中央银行这边，伊相当的程度来显示讲，伊伫打炒房，伊对这投资客，伊无继续去容忍，这点来讲，咱是应该给肯定的。好，林老师吼，稍等回头，我要先给你请教吼，关于着这個新清安呐，有人讲吼，这个完全这项代志就是新清安来惹出来，敢是如此而已？吼，还是讲？无喏，咱即看即政策掠大放水，吼，所以即细项代志咱就卖插伊。那稍等咧，回头来请教林老师，吼。稍等咧，我即摆先请教秘书长，吼。即一处咱当听着林老师所讲，伊讲即第一是信用关键，但是轻轻轻轻放放下，对着即土建用，哎，可是都无讲着呢，啊是。要看宽，互恁家己捧出来，还是讲无喏？要等咱议论吼，你跟哪个讲哪个喊，啊，伊才来处理吗？我讲我的看法啦，哈，因为我的看法较无共款。我感觉讲中央银行即个做这个部分吼，其实伊毋是关心房地产的政策啊。咱若去查中央银行法，即。住宅政策房地产，它不是伊的业务嘛？中央银行伊上重要的两件代志，以台湾来讲，第一个就是汇率，因为咱外销，咱个美元的汇率，吼，因为要让咱的出口竞争力，它一直不要让台币变一直升值，吼，所以汇率要压低。第二项就是金融安全稳定，对所有银行的救济等等，吼，不要有所谓咱讲的金融的系统性风险。都告示啊，出现坏账，可能跟2008年那种美国次贷风暴啊，是东吹西，伊无法度处理，日本迄个部分吧。所以讲，央行即届我嘛仔细看伊的资料嘛，伊的资料伊真侪部分就伫讲，咱即嘛基本上就伫要超标啊，就等于讲一个人的那种健康指数啊，如果到了一个地方就是红线嘛，咱即嘛的。钱肯定放偏贵啊，对啊，就一个要超标啊嘛，啊超标另外。背后的意思是啥？代表讲吼，咱的 quota 存无偌济啦。我简单讲来讲，即马央行去查所有银行嘛，咱的银行法规定讲30%，就是讲银行借出的钱内底，作为房地产的钱，袂当超过30%。即马国银行拢27%，所以意思讲简单讲，要进步啊啦。你存3%他借你啊，啊，所以刚刚央行即个走是啥？比较像是资源重分配，意思讲。即马他借的钱，借去房地产的钱，就存安尼尔。啊，即马遮侪人都要来借钱来买房地产，我要优先借给谁？我讲白就是安尼。所以政策讲，哦，因为我优先要借给自住的，因为咱建户个是新青睐嘛，所以讲啊，这个部分拢维持嘛。啊，所以就是讲啊，甲要借钱买第二间、第三间、第四间法人要借钱。啊，借钱要来起厝的。哈？那借钱要来起厝，借钱起厝的部分，其实照这届央行的部分，伊嘛无啥物，他并没有特别的去，伊无特别讲要个放手呢。哎呀，无，所以讲这个部分，央行这届出手的，唔是去，我讲央行唔是关心讲建商要起厝，他伊我的看法就讲，伊就是讲，即卖银行的钱内底，他佫放入去房地产，就是遮侪钱啦，啊，就遮侪钱内底，那我。优先要分配予谁？哦，安尼我听有秘书长，你的意思是讲，伊拆这方药方，伊是要治伊家己看到的病，啊，但是另外迄个病，伊无药方，然后伊还是讲伊，迄不是关心的问题嘛？迄个是内政部、财政部爱关心的。伊外科的啦，伊内科伊无咧看。对啊，伊爱就是银行的安全嘛。就当林老师嘛讲嘛，像讲央行嘛甲你讲嘛，咱的。钱啊，放伤济伫房地产像国外有叫系统性风险，还是大量的房地产可能贬值等等，造成坏账很多。安尼到底对拍房价敢有效？
啊，这个部分我嘛感觉足奇怪，就是讲拍房白拢是咱这媒体家己讲的嘛，央行伊唔捌讲过。唔系讲，咱中华民国政府无人讲过要拍房啦，恁拢家己讲的啊，咱政府当时讲要拍房。伊行政院长讲，唔是，我唔是拍炒房嘛，我炒，我炒房。对嘛？对嘛？就讲台湾，咱政府本来就无人在讲过打房。啊，讲央行做这件代志，伊主要是为央行的职责出发，有副作用啦。讲这届都好到让房地产会熄火，啊，都可是伊的本身的目的，唔是讲。针对房地产，只伊目的是要针对银行的安全。但是敢有这样效果，变成死导游无死兵导着，变成讲要买厝，要真正要买厝的人，到上下买，哇，大害咯！我这要交厝的时阵，我说因为伊买的预售的，哇，要交厝的时候。所以央行因的看法，我看伊家即个做真简单嘛，就讲你首购族的第一届买厝完全无影响嘛。所以这个钓拢是买第二间、第三间、第四间嘛。伊的看法真简单嘛，就讲即马咱的第一个风险来讲吼，政府也要借钱哦。咱讲即马政府他借的钱只有这么多哈，我要优先借给谁啦？啊，伊的看法就讲我要优先借给有需要的首购族嘛，这都伊的政策的看法嘛。啊，你若讲个案讲有人买第二间、第三间啊，预售要交钱，迄对央行来讲，迄是。财政部的代志，财政部领导的代志，伊管的银行的部分，无伫处理。就是三人是外科啦，内科请你去内科。这是我的看法啦。好，安尼我来找内科的。经济，你安怎看这摆？有实际上是看起来敢那么医感冒，结果去医着癌症，敢是安尼？哦，这届看起来是足大力的，啊，对老师讲的，其实人家比迄届。更加大力，吼！林嘉宾迄届临了，啊，银行朋友打电话讲，啊，要借钱，卖找阮啊，去找保险公司，吼！因为央行给因两个选择，无两个目标，第一个，你房地产放的钱的比例37%袂使增加，啊，第二个呢，你的总金额嘛袂使增加，嘿，啊，你有想讲我其他加做一寡，又落落来。嘿，啊，即摆变银行讲啊，我收倒来偌济钱，才再放偌济钱，所以拄啊老师讲的，最多存安尼尔，所以拢爱留向自住、首购，第一届买厝的钱拢爱留予伊，啊，第二个咧，你做维老杜根咧，咱政策要支持的，钱卖留予伊，啊，第三个，咱的企业买厂房、买投资的钱卖留予伊，所以东扣西扣就无啊。所以你即卖包括拄啊讲的换厝的，包括讲咱预售买上细间的买贷款的吼，这拢可能会出问题。在你安尼看，即几工你去闻到这市草，你感觉好，会偌好，还是歹，会偌歹？应该够歹啦，无好。即卖看起来看厝的人大概就落两三成吼，啊，看起来即卖。咱上半年大家咧抢厝，啊，下半年大家咧找钱，吼，因为房贷这款这个代志，怎变足麻烦的。啊，对于消费者来讲，我以前买厝，我咧去找银行就好啊。啊，即卖唔是，即卖先找到银行，才敢签约去买厝，因为惊讲后壁贷款爱排队，即卖排队足济，吼，所以你交厝的时候可能违约的风险，吼，所以。即马看起来这一波的冲击来讲话，足紧的，吼啊马上看厝的人就变少。一般来讲，九二八拢一个冬季，吼啊听讲这个冬季已经大概规期砍少起来。过年啊，上班啊，过年啊，规期过来行吧，过过年去。嘿，啊预售就是咱市场来讲是冲上紧的，啊介绍拢是因来带的。啊，即马看起来，即个市场介绍未讲继续起的时阵，啊，即个市场就会较冷，啊，无投资，即个市场就变搁较冷啊。所以，咱上半年大概十个案，大概七八个拢是一个月差不多卖啊，差不多啊。啊，即马吼，你若是顺续卖，啊，半年咱卖到六成，哎，看起来是未歹啊。但是，迄咱的金龙兄吼，人伊有讲的，伊讲我就是要予投资客。一个教训哦，所以恁的投资客敢有真正有感受到讲，
金融海啸？哦，因为阮公司投资客做较少啦，主要用服务讲一般的自然好，嘿，自然好啊，但是自然好嘛是有影响，啊，投资客一定有影响。哦，因为讲三年前买一间预售，即马要交厝的即款的，马上就有影响啊。我无得到转头去啊。有可能啦，但是也去找讲啊，我比如讲阮某啊、阮翁啊，啊伊无房贷，啊用伊的名。啊，无我都跟去借新青安，袂使买个借新青安啦。新青你厝，恁家有厝了，袂使借啊。本来无厝的啦。嘿，啊，就一般的首购还是借得到。我有看到迄种虾皮顶头广告啊，写个很真啊，秘手安尼，就这一款了噻，讲也有这种的。浪头。啊，浪头啊。哎。啊，咧借浪头啊。人头即卖拢掠足凶的啊，因为政府嘛知影你咧创啥，所以伊拢知影要安那去掠。嘿，你钱相付的，啊，逐个月钱相付，啊，你有做足奇怪设定无？比如说，你搁做一个哦预告登记，讲哎啊，你要我同意再当卖厝的，这个些都是有蛛丝马迹可以查的。即卖拢有通拢设这种机关滴个啦。嘿，啊，即卖外口听到有诶拢嫌这伤麻烦啦，拢直接行一般房贷，因为你去人掠到。你钱利息钱要退回去，啊，你的贷款的条件嘛无较好，所以佮可能更加麻烦。但是吼，我即摆手头有一张吼，哎，2024年就顶半年吼，房市热扑扑的所在啊，哎，吼，家己破主，伊起偌济，起129%，是啊，吼，因为伊台积电吼又要设厂。啊，前金区，高雄前金区79.1%，新竹的新丰25.3%，德科哈，啊，虎尾镇12.8%，吼，啊，南阿溪吼，南阿溪18.8%，暖暖168.9%，吼，这拢是炒房的这个题材啦，啊，这来的，这是自然客还是投资客？这投资客应该不了济啦，嘿，因为你看这厝一时也卖了的，那有可能一般的首购去买，啊，遐本来就人，无啥物人啊，未来恶落来，人落去啊，那有可能遐人也未大，是不是都卖了了？所以多多少少投资应该。这我要先问柯老师吼，因为这一款在那建商有当去银行借钱啊，土建用嘛，是安怎无先来检讨到？土建融咧放钱放款这件代志，要先对这第二号、第三号投机客来开始来开刀，是政策的选择，讲这较简单、较好处理啊，其他拢资本家较歹处理。葛老师，你安怎看？其实讲这地哦，足敏感的啦。土建融就是敏感的，老好你讲啊。土建融背后吼。其实真多拢甲地方啊、甲政治有挂钩滴个吼，所以你若是要去处理土建融这三边吼，有时啊，你即个擦枪走火吼，你会回家你政治个本身啦吼，所以不管你国民党执政也好，民进党执政也好，咱讲天良讲，你地方你收土地吼，啊你譬如讲超贷这吼，拢。直接拢听，拢有遮案例的存在啦。哦，啊，你若讲其实政策吼，我感觉政策要处理的吼，其实是有要想讲你处理遮社会黑暗面啦。哦，但是你黑暗面，你要哪用吼？用即、這个吼，咱讲合法的手段来甲你缩起来。哦，咱拄啊，你遐准备时，你开讲的时阵哦，其实。我自己安尼认为啦吼，咱去处理即个房市吼，过热个即个手段时阵吼，毋是干那利率吼，毋是干那借钱即下代志。其实你为即个咱讲即个建设的即个法规吼，你会使去处理。你譬如讲，你交屋的时阵的即个房屋的安全法规，你会使去处理。吼，其实你有足济即个。即系政策工具，政策工具会使用，吼、哦、啊，
偏偏即马是用利率，因为这利率是上紧，吼上紧，吼都是钱紧起来，啊恁大家拢无通借的时阵，你就扩大，吼伊的后坐力会较小，吼用这利率来后坐力会较小，吼所以我来安尼感觉来讲吼，你拄下你问讲啊是毋是阁有其他的这兼爱组有哦？其实恁若要处理这房子吼，咱台湾就足畸形的啦，吼要安讲足畸形。因为我来讲，人日本啊，吼，日本，你买厝的时阵，通常你买厝的人拢是40岁以后才有买厝，因为呢，因的开销因就是即会社请的吼，因少年时拢会去派去别位所在去上班，所以因就未讲你才上班的时阵，我就要买厝，未，因为因拢公司来补贴因租厝，吼啊。差不多，伊升到一个坎站的时阵吼，经理以上可能较少会去外派的时阵，因才会 settle down 吼，才会来买厝吼。所以你日本你来看，因的房地产吼，房地产伊就无像咱台湾这热吼。啊，你若讲迄个，啊讲bubble economy 吼，30年前，其实30年前日本的房市过热嘛是投资客吼，甲投机客落去炒。的因素，真正你大房的时候，哦，嘛无遐热，哦，所以你家看，另外个是咱台湾的一个工作，吼，咱做工作的这个吼文化的习性啦，吼，因为咱台湾有一个这习惯安土重迁啦，吼，就是你大家你就大家你就卖在迁来迁去，但是这个国际上，吼，譬如讲甲美国，吼，甲日本无啥共款嘛。美国你做工课，叫食头路的时候，哎，我今年你才食头路，我去用挖脚的时阵，反正我迁到白州去，哦，迁到白州去，啊，这个时阵，因的房地产的这个处理就跟咱无啥共款，哦，咱台湾是主要是另外一个因素是，为啥咱来探讨的是，为啥房地产，哦，房地产是一个好的投资标的，对外国的波。无一定是安尼啊！即长久以来，他做诶秘书长有讲过，因为咱诶央行诶政策就是为着要出口，哦，所以长期性甲即个利率哦，利率真低，利率真低了，伊好出口啊，哦，好趁钱嘛，啊，但是嘛好借钱啊，哦，对着咱国内即个房市当然有帮衬即个因素。我要哦先请教咱线顶诶林老师吼，林老师。啊！拄仔你有听到咱三位咧讲吼，拄到即个土建融即个资金嘛，即个资金的放款哦，其实已经占了真大笔的即个比例啦，吼。啊，如今已经放出去就放出去啊，伊嘛无可能甲你收回。咱有可能在法律上，还是在其他的，像拄仔高老师所讲的，咱的政策工具还是法律工具顶头。来个规范讲，互你以后无遐简单，有通啊来要讲要去就去，啊讲要借钱就借钱，啊去了后无遐好，即个轻巧做安尼，敢有其他的方式？即个拄啊讲即个部分吼，郭老师你讲的，我有一部分嘛赞成，因为看咱日本无人去投资，即用投资的角度去买房地产。啊，咱一般人嘛是无，啊，但是咱即摆最近咱的观念吼，拢去学新青安，啊，新青安害甲你感觉少年人感觉讲无买厝落会后悔，啊，所以即边即个中央银行针对即个买厝的即个第二号啊，甲第三号即个部分，采取比较较积极的、激烈的手段，我感觉是赞成。为什么赞成？就是讲。伊这就是较立即有感觉有一寡震撼的，有震慑的效果，互咱感觉讲，哎，即马中央银行对这个投资客，也好投资客、投机客，已经有开始有下动手。啊，至于根本来去解决的是感觉讲土建融这个部分，我感觉是要是一个正本清源的代志啦，因为咱的。土建融的管控的措施，唔是中央银行在管的，因为，比如讲，咱土建融还有一个不动产开发信托，
啊，你管控的这个手段应该是不是你专款专用？啊，你专款专用这个部分是不是有够？这钱去移到伫个以案养案？啊，这个部分倒是讲财政部的这个金融管理的，啊，甲这个咱土内政部这个预售屋的这个管理，我感觉讲双头来去进行，嘛毋是干啦，这个中央银行应该去处理的代志。哦，所以如果你这个部分若是真正落实专款专用，较早你讲这个利用担保的这个代志，拢是伫个讲啊买厝的人，你去买的时阵，应该伊的钱应该爱较至少伊爱较。落迄个初批完成，楼地板初批完成，才会使去动资伊个资金。如果若是会当有即个管控个措施，啊，那么即个资金个专款专用，伊就较变作较正常化。啊，那么这样子才会去予即个房地产个市场开始较健全。所以我赞成即个部分应该爱有一寡财政部也好，这个金管会也好，爱甲内政部应该多头去集中在管理这一块，这我是较赞成的。好，李老师哈，第二个问题我给你请教哈，咱的主题法、主题法内面，哈，敢有对到这内面敢有啥物描述，也有讲去甲管控、讲建商的行为，还是完全拢在描述着讲咱少年人要较安怎较好买厝而已。这法律的这内容，高木康哦，佫下两条啊，哦，有啊，对，这个部分吼，小等杨凯勇来会使补充。现行的主题法都规定主题市场吼，有一寡会调节的措施。伊如果若是看到讲，这个某一个区域内底，伊的市场发生无合理的这个涨起价，还是落价，伊这个政府主管机关会使对这个部分有一寡相对的管制措施伫个，啊，这个部分也是伊的规定比较较潦草，比较较无错，啊，所以这个部分将来修改主题法的时阵，应该针对这个部分应该爱来加强。哦，较潦草。嗯。啊，我请秘书长来讲一下，看是安怎的潦草，因为我看的法吼。我也是和你讲啊，不，就像林老师拄啊讲，咱住宅法即嘛基本上都有一个条文，就是说意思。简单来讲，讲政府啊，认为讲有一寡特殊的地区吼，房地产过热无正常，政府伊的意思讲，你政府都还出手嘛？啊，可是佫就是大概就写咧嘛。啊，对啊，可是佫本来就是讲政府出手的手段真侪种啊，我嘛唔知影讲对法律内底。要阿拉描述讲各种的写法、各种的手段拢爱写了，所以我感觉基本上是安尼啦，应该是讲这件代志本来就是讲用咱即卖住宅法，你政府也要做，嘛是他做嘛，所以关键我感觉是讲政府你要做这个代志嘛，就讲是讲台湾这房地产伤悬，还是过热这个代志嘛。这不是今日发生的嘛？咱住宅法为2010年通过，甲呾咱政府过去十几年从来没有用过、引用过这条法律去做什么代志。我看到真罕的人知影讲主题法。有啊，所以就讲这个部分，我感觉就是讲关键，我感觉是讲政府的态度啦、态度嘛。啊，这个部分我感觉真不哩复杂啦，是讲。就讲，咱台湾即嘛，就看政府嘛，当然嘞嘛。就讲，你啊厝伫起吼，就去用骂嘛，哦，少年就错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厝啊落个时阵，有厝的人佫甲骂嘛，啊，所以就变成讲，伊的政策就永远就是安尼，就是讲，讲歹听，两面要讨好。别啊，惊你徛位。对啦，两边拢爱好嘛，对不对？讲你爱讲哦，居住正义等等哦，少年的哦。北宋的要气氛吼，啊，这个秘书长因个咧讲，啊来起这个社会主体啦，吼。啊，另外一方面就讲，啊，你又大家要做什么代志，可能都有建商啊，有人咧讲啊，阮不景气啊，哦，或者房仲会失业嘛，吼。啊，有人就讲啊，我买第二间、第三间断头嘛，啊，讲真侪故事，啊，讲误伤无辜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讲，这是政府伊本身一个态度啦。可是我个态度是安尼啦，我较关心是讲，咱台湾的厝价。是不是不合理的管嘛？
啊，这事实啦，这无合理嘛。啊，如果讲这就回到政府的政策无合理的管的时阵，你刚刚讲让它适度的冷却，是不是好事嘛？啊，是的话，啊，你也就坚定啦。啊，即马央行，我刚刚讲央行，我虽然认为讲央行做这个目的，不是因为房地产的政策嘛，可是伊做的效果是让咱的房市冷却嘛，我刚刚就是好代志嘛。所以伊虽然外科，但是对内科有帮助。啊，好代志就意思讲啊。政府电话在关心的讲，咱这个代志会不会伤害到所谓的首购族嘛？所以咱把这切开嘛，讲哦，这个部分对第一阶段买厝的首购族基本上影响较无大。但是我较关心的就是讲，那么咱看到这个主题法，还是讲他做葛老师所讲的一挂政策工具、法律工具，无爱用，以后拢拢希望你这外科的人来处理房价，安尼敢对？不，这部分当然，我当然嘛，袂当安尼讲啊，应该说不应该安尼嘛。就从像拄啊高老师、甲林老师嘛讲，咱政府有足侪工具嘛，像讲咱都市计划，哦，都市计划的合理规划，像拄啊你办公家的部分啊，台阶，迄拢是变成政府很多的公共建设导租，反而变成了炒作的题材啊。这咱政府就爱在都市规划。规划部分，你有一寡手段来去处理这个代志，拢会使处理这个代志啊，当然是有啊。啊，财政部嘛，财政部他处理的部分嘛，对吧？像讲财政部就讲啊，你卖下一次不要再莫名其妙再做像新青安这个事哦，就讲你新青安政策你较严谨的哦，当然讲以用过腐烂嘛，你一开始走比较严谨，不要出现都要讲用这个新青安政策做很多。人头嘛，啊，即就讲，即种东西政府他做的部分嘛。啊，另外讲，财政部咱讲真侪，讲我上侪，台湾人为虾米遮爱来买厝炒作？第一个咱讲嘛，钱俗嘛，利息便宜嘛，然后来借嘛。第二个咱讲咱囤厝的成本足低嘛，啊，即嘛老问题啊。财政部甲讲甲烂话白惨，讲为虾米人讲我去借钱，银行借钱来买厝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一方面利息很低嘛，啊，一方面我就来囤在遮买用，所以咱台湾空厝才侪买用。啊，等要等厝价起开来买，啊，可能为虾米？因为咱台湾囤厝的成本足低嘛，咱房屋税、地价税等等，伤过无合理啊嘛。啊，这等等我讲拢他做啊。啊，所以我大问题就是讲，其实我刚刚吼，我替来跟内政部讲一句话啊，这几年来底吼，基本上上认真就内政部啦。啊！内政部规工做足济，叫骂甲上济，佮无效啊！又做三休，啊，做半工啊！你着财政部就改你一个新清安嘛，就是讲，你话意思，我刚刚在政策的部分就是，我刚政府的政策哦，不同部会的政策哦，我觉得它有一个一致性啦。就讲咱主要目标是啥？你袂当讲你这嘛好，那样好啊！你讲你也刚讲台湾即嘛上大问题是讲，咱厝价实在无合理的管。爱好咱的整个房地产市场冷却，这是总体战略目标，都为央行、为财政部、为内政部等等，都是这目标，就是安尼嘛。可是未有当个就安尼嘛，内政部做啥时阵，啊有另外一个单位就讲啊，这可能影响啊经济无影响景气啊，影响啥啊，这个部分就变成咱所有的政策都是永远不能统一。我感觉这上大的问题啊。因为咱看这房价代志吼，三四十年啊啦吼，就上无最快。这个爱做学生囡仔，然后高中的时阵，这个无壳瓜牛开始有四十栋啊，吼。但是我要先问吼，强调啊，恁咧做房中诶，恁咧做房屋的交易，恁是上爱厝起得真悬悬，差得真热，还是讲无温温啊有就好，啊，电脑较好谈，较好谈，趁得长久，恁较爱做一种？对阮来讲的话，就是稳稳啊上好啊，因为厝主咪讲，讲姿态足悬的，我卖个合理价格，啊，买方也出得起，这种是安尼是上好，上理想的。但是呢，但是这种理想的情形，足少看到。过去二十年，足少看到。因爱的是流量，不是价格，因是交易的流量，对因来讲，应该是这嘛。更上当然厝爱卖了紧。卖了贵啊，对来讲是较好的，嘿，所以角度无同，但是对阮来讲是一个较平稳的市场，较健康啦，啊，对阮来讲嘛是较好，啊，对消费者、对厝主来讲，整体来讲是
较理想诶，较理想，诶，较理想。但这种理想，敢那这二三十年以来，唔捌存在过。做就看到，就看到。这二十年来，大概厝价落过修正两届，吼，一届是金融出问题，金融海啸，二零零九，嘿，二零零九，啊 SARS， 冇过一届是二零一四。因为房地产起十几年啊，实在起甲起无起啊，嘿，无力啦，就无天量诶，起甲无力啦，开始做修正，吼，所以你若讲要厝价要看到迄较明显的修正，就是失业率增加啦，吼，金融出问题，啊，无就是房地产真正是落甲无力，嘿，才会进入这种修正的状况。但是你啊，起草你啊较细吼，一般即卖咧买厝。敢袂像葛老师所讲，拢是迄条四十岁以后的才有来买厝，啊无就是讲头款拢是父母支持，啊就来啊要成家立业，啊要来买，敢有这种囡仔？哦，这种的即马较济。啊，拢新青安吗？即马新青安一个月大概当做六千几户。因为即马讲到新青安，敢若食着安徽他命安尼共款呢？一个月做六千几户。嘿，啊新青安袂使讲这個政策无好，啊只是讲伊的。但咧市场内底，伊个药效伤强，因为讲不止咱少年人去买尔，啊，少年人去买啊，边啊，你要换厝个啊，一般个人看到会抢，厝愈来愈少会抢，啊，厝价一直起，我怎么样，即间买买，啊，即间可能更加贵。哦哦，规个市场都规个夯起来。我即边问你吼，可能啊，在座三位啊，林老师是线顶来听，就是讲，一个政策嘛，袂当伤过好哦。收起好了，引起就抢市。哎，啊，安尼政策是要安怎好？好，有一点仔好，啊，未讲介好安尼，即要安怎巧？可能咧设计时阵，可能讲迄五年宽限期上强，咱讲三年。啊，譬如讲你利率的补贴，啊，卖讲1.775，啊，即马现在外口吹拢是2.3，哦，你利差伤大，嘿。那可能设计上你好讲，哎，你有帮助到我啊，但是本讲，哇，我好所有的好处都让利给你，让太刺激了，会摆脱其他的人的机会，哎，就是讲，哎，会真正帮助到你啊，但是讲卖好你讲，哎，大家看到讲，我嘛要用，我嘛要用安尼，所以这变作讲，我去吃这个美国仙丹，吃了一个吼，我咧想药效伤强安尼。有这种的，所以唔呐有种药啊，讲哦，先研究无伤身体，再研究药效。嘿，因为讲咱期待，可能少年家也期待讲，哎，厝价落来，哎，我会使买。啊，即摆，互你讲，你的购买力增加，你会当去录厝价。哦，安尼个，哦，啊，即摆就歹做啦，就歹做。来，郭老师，这我讲一下吼，因为做政策的设计吼，这我。专门的啦，吼，台湾经济研究院，阮专门咧做这个经济发展的政策。但是任何政策咧推出之前，吼，伊有一个期间叫实验性，吼，就政策实验，吼。政策实验就变讲，我譬如讲，我即马我即个政策要全国要推行，但是咧，我先咧倒啊，吼，一个小区域的内底，我先试行看卖，吼，在试行看卖时阵，我就。任何状况拢个牵落去，嘿，看伊个即政策的伊个耐受度，吼，会逼空啊，未逼空。但是咱即马吼，我认为啦吼，因为即马咱即马政府拢爱面临选举的，所以伊真困难有即个长期的政策。吼，你外国你做长期的政策，十年、二十年的这种政策的时阵，伊一定会用一年、两年做这实验，吼，看卖这政策，吼，推行的时阵有任何状况，有副作用无？拢会使处理的时阵，伊再来做全国性的推展。哦，所以这我认为就是，即个台湾咱咧做研究的时阵，做政策的时阵，一定爱有这种的，哦，这种你外国诶即个认知啦，吼。啊，另外吼，我要补充咱拄仔咧讲的一点吼，因为拄仔平林有甲即个吼，咱即个房市热络地区的这。即提出来看吼，咱会使吼感觉着吼，就是真济吼，大部分你集中拢是中南部吼，特别是南部一带啦吼。啊，即因为对于即地方发展吼，我小可有了解，所以我
小可甲地方小讲一下啦吼，因为房市的发展甲地方的发展，伊是挂钩，挂钩。你若讲吼房地产，你地方拢无发展，无人会来呢，无人会来呢。所以这咱咧探讨这房地产发展的时阵哦，这足头疼的代志。你到底吼，我讲你咱咧发展地方的时候，以前吼，以前这地方吼，咱讲迄一个高雄南阿溪啦吼，南阿溪啦吼。以前一平50,000的时阵，大家无讲安怎？即马一平200,000的时候，哇！大家讲足贵足贵啊，足贵足贵啊！吼，但是咧南部的人话，哦，以前拢恁北部咧赚，即马换阮遮开始起来的时阵，你就要甲阮拍。诶，即地方有即个风声，已经你讲完咧。所以我讲吼，对政府来讲的话，掠头嘛毋是，掠尾嘛毋是。伊一定要变讲，即个政策要平衡才对啦。吼，所以我感觉吼，咱咧探讨即个房地产的时阵，一方面咱为基础正义的出发点来思考讲，咱即个到底吼，到底咱的政策，即个房屋的政策是要普遍，吼，大家拢带起呢，还是咱为吼产业发展呢？角度来讲，讲，我需要吼，即个所在我就是爱发展经济，我就爱遮侪人入去，所以伊去遐发展以后，伊赚的钱有够，所以伊的房屋的介绍，甲伊的薪水的即个吼，即个即个pass 成数是成比例，吼，所以你若是为即个角度来讲，变讲你爱去。两边的做一个哦，做一个平衡的这正确的判断才对。老师咧讲的这個，我会当某种程度理解你咧讲啥物吼，但是对着一个国家的这区域平衡，还是房屋整体的政策，敢会当放任，可以安尼当面咧查？你困难，所以即摆唔则迄个国土法。卡掉的，无法度做。哦，这个另外一点就，必须得去稍等，我先我线顶的林老师吼。老师，哎，林老师，咱咧讲到这点吼，老师你讲的吼，我有一点啊认同啊，有一点啊无认同。是，请讲。房地产的主体政策吼，应该是爱去搭配讲，拄好产业政策甲人口政策。啊，如当然有产业房地产适度起价迄合理的，但是咱即马整体主体政策，还是爱去照顾弱势。咱即马最大最近即批的内底的失败，就是伫个新青安。啊，这新青安就是伊某一种程度，就是鼓励少年人增强信用，哦，这个信用无限放大，方便无钱嘛，要去买厝，这就是政府最大的失败。啊，那么回过头来看这个主体政策，吼，主体政策第一，政府应该就是要去稳定市场。啊，去照顾弱势，啊，这个部分是咧主题法内底有规定，啊，甲天官地官条例内底也有规定。我感觉应该是朝向这个部分较是较健康，啊，多一个所在会起价，多一个所在会落价，应该回归这个自然市场的市场化，应该安尼。我来讲想法就是安尼。是，我先和秘书长先回应一下，我刚刚我。真认同林老师讲的部分啦，啊，因为我本身的立场，因为阮是一个 NGO 团体嘛，啊，过去长期关心住地的问题嘛。阮的意思本来嘛是讲，我刚刚在部分就说嘛，咱的市场要健康啦，我唔是反对市场，啊，像讲咱即马一寡无应该的炒作，这敢是一个健康的市场应该做的代志。好，像讲主。我讲，这过去十几年，咱政府做什么改变？早期咱台湾无实价登录，哦，迄计小在咱黑白化。哎，讲你资讯透明是毋是咧？市场健康应该要，所以咱做啊，对不对？对，就这个部分。啊，像讲过去从古前两年，咱咧炒股叫做预收红单啊，吼，遐咧红单啊，买来买去，啊，这敢是一个正常的市场应该做的代志，嘛唔是嘛？所以我讲应该甲好市场变正常，我感觉这是爱啦，这是爱。啊，另外一部分就是讲，咱有影讲，咱的另外一个上大的问题就是讲，像我讲的部分就是讲，大家反应较大的部分就是讲，
为什么咱台湾买厝的人吼，有真侪部分的人买厝不是买来住？这是咱上大的问题嘛。你若讲拄啊过来，老师讲用日本的例来讲嘛，就讲咱买厝啊买来住，这都正常嘛。啊，这啊你也是讲这个正常状况，因为市场的供需啊，有的地方的区位条件好，伊的价钱较悬是较悬嘛。可能即卖部分就变成买厝甲买家用抢的嘛，前几年嘛知影嘛，迄个变成一个甲买一个期货，一个商品咁啊。大家买厝的目的都是要来趁钱。啊，这个部分是不是咱一个健康的市场应该做的代志？啊，我感觉这就是咱台湾爱讨论的部分吧。啊，是，我个人认为讲，房地产绝对有投资的比例啦，全世界都同款啦。可是咱的投资的比例可能伤过重啊啦，咱爱把一个投资的比例放较低，啊，较侪回归到好，啊，来解决咱民众的大的问题，尤其像即马讲真侪少年人感觉伊买袂起，这应该是咱爱处理的代志。但是对着恁这行内面的人，他做第一，恁爱量爱稳定，恁才有通啊钱水才会活，才会好讨食。但是第二项就是讲，那是炒房区域有平衡，对恁来讲敢有利吗？其实炒房这，就讲这几年就是科技业啦，吼啊，大家讲哦，我遮嘛要主科经验。好，我加中科经验、南科经验，我加嘛要爱。那看起来，搞迄科技业贵，迄边的吼土地就升起，啊土地升起了，厝价就起起来。嘿，啊这当然市场机制，嘿，迄阿袂恶嘞就升起。啊，你各个加工小变数，哦小变数，哦给头款，哎，哦我就来啊。对，啊即马看起来。现在央行安尼一刀扑落去了，我是感觉投资的开始变少，因为真正是市场的也借无钱，所以央行这安尼做是的确是就有效的，但是对于可能你用字用啊真感性哦，就有效，但是对啊唔对你有，对啊唔对，我是感觉是央行嘛是被逼的啦，伊一定爱安尼做啦，伊无法度，啊当然你无小心会去。扑到迄换厝的啊，吼，即款的小啉一下啦，因为央行嘛是讲啊，你即马钱都是全部留第一届买厝的即款人，所以讲你有认同讲先清安应该即政策还阁要修改，看有通啊第三版本出来无？其实先清安咧，央行领了加币了后，因咧放钱是做小心的哦，伊毋是讲你来借我来借哦。伊会看你的，即摆有个人借无啊？伊会看你的薪水有税无？付不付得起啦？你讲各位看到你付得起无？然后即摆毋是你去了有啊？即摆过来排队啊？哦，所以申请人这个部分以后，法律没有改，但是他的做法哦严谨很多了，哦，所以即摆看起来应该是就安尼调整就去了好啊。但是未来一年大概要大家要借钱。这个代志应该是足困难的。咱来长远来看咧，郭老师，咱的主题政策来像秘书长来讲，其实咱真侪政策工具，你睇下讲真侪。这近摆就说找内科的代志，找外科，外科就去用内科的方式去创安尼，创到大家拢无回进，啊有回进嘛，不过一摆拢无一摆创好好，啊不像你讲。因为咱选举足济，所以咱无可能有政策实验。啊，但是不是要安怎？对啊，所以变讲，我感觉一个国家就是长远你行的时阵，必须爱去磨合啦。吼，因为长远来讲的话，其实咱台湾是无欠厝的。吼，因为少子化嘛，以后吼，就甲日本同款。日本即马偌济空厝销袂出去啊，薪水一送你啊，是不是？是啊。你来看二十年后，这个代志会发生在台湾无？等你等咱大家吼，咱一个两个翁仔某生无一个，平均生无一个时阵，你爱家看，咱所有的需求会减少偌济？吼，所以我感觉自然来讲的话，咱来讲市场吼，市场为家己去做修正吼，但是以经济学来讲的话，政府愈少去介入上好吼，但是咱即马是因为。不管什么代志，咱政府拢爱介入，好也介入，歹也介入，
概念到最后变讲，你去已经去扭曲这个市场啊啦，吼，扭曲这个市场。另外就是讲，咱都来讲吼，其实所有的房地产这物啊，吼，甲世界拢同款，伊的监管单位足济，吼，监管单位足济，吼，你唔是干那一个单位落去就会有效，吼，一定是讲，咱怎啊讲，行政院伊一定有政委。政委去协调所有的这些政策，对不对？好，但是呢，政委去协调之后的政策，是不是所有的这些部会拢会叫落去执行？这种无一定啦，哦，无一定。所以我是感觉讲吼，咱还是爱这個政府还是爱加强的来监管。我是认为应该爱更加有高层级的人来做。